我就做啊！这世人敢介意叶秋莲一个人尔，永远袂变心。其实这次饰演高世昌，他对于爱情特别特别的专一，他就是为了这爱人拼命的去挖矿。后来孩子出事以后，他才知道他背叛了。你哪骗我？你不是你狗改？他看到这小孩子的时候，他的爱恨很难去取舍的。哇，刚才我恁母仔拖水去了。不是你亲生的女儿，那你要怎么样对待她呢？但是你还是要有责任把他养大，这是男人里面蛮矛盾的。这部好戏，它真正刻画出人的真善美，但是也相对引出人的贪婪。这礼拜五暗时10:15，台湾好戏高兰辉。